咱台湾这届防疫的指挥官陈时中顶斗冷静，得到民众的肯定。台北医学大学喙腔医学院的院长王大元，甲这个陈时中是穿开卡裤啊做伙大汉的，大学阁读同一间。王院长讲，陈时中真聪明，数学真好，完全无需要硬笔来计算。伫朋友当中有一个外号叫做顺时钟，讲只要顺着伊，对着伊行。 一定透动。部长，我们陪你一起等。他是顺着他的想法走，所以呢，大家都称为顺时钟。大家就这样顺时钟，因为跟着他的想法走就没错。没错。对于做得到啊，北医气科学院学长王大元甲陈时中是囡仔伴，大学差一届，对这个大学长无不服，只有心服口服。因为他父亲是法学的教授嘛，非常严格。 啊，他常常说他最怕的就是他父亲，这个法学上的逻辑学非常好，所以你看他当部长以后，那个逻辑非常快，非常好，数学非常的优秀，那个脑子的这个计算非常快，他不需要在纸上画，所以呢，很多东西呢，你看他在算口罩可以算得很快，一下之间谁可以用到口罩，谁可以用到多少。 为建中到北医艺医系，陈时中这个学霸考试拢是上胜军，从不言败，一直到这个时刻，很有可能也能够救他一命。武汉包机登来台湾的台商有一个确诊，陈时中流目屎。他是觉得说，我已经做那么辛苦，结果还有人这样子来把我这样破坏，所以哥俩好这么多年，第一次看他哭吧？第一次。 头一摆看到好朋友流目屎，头一摆看到大学长为了武汉包机登来台湾，伫机场检疫2天拢无困。就他很喜欢睡觉，我考联考，联考的时候呢，听说是在考场里面睡着了。 不，特别是母亲呢，很紧张，看到他儿子在睡觉，就去准备要冲进去叫这个监考老师，但当然被拦住嘛哈。那后来监考老师有注意到外面说有个家长在那边敲门嘛，然后在那边比说这个孩子睡着了，所以呢，监考老师就去把他叫起来。 叫起来的时候呢，时钟看看表，时间已经过了一大半了，就赶快拿起笔来就要写。发现要写的时候呢，那个考试卷中间呢，因为他趴着嘛，所以呢口水流了一片，所以呢考卷上面都有一片湿，所以呢他只好说。 在考卷上就沿着那个口水的方向这样子写，那可能很有艺术感嘛，所以作文的分数听说还很高。当年这个少年囡仔上爱披头士，即卖指挥官上爱重要，敢若一件代志，就是台湾平安无代志。